罪人，这是许了老身的内人陈恒。先生他有书信到来时，即日就到，他日来时将老身何以为对哟？夫人原来是这个主意。请问夫人，要是把马将军拨来，沈飞虎公算府里，请问小司机有时候得配于领着陈恒明这个张先生，如今我情愿都已经不相从，愿你另聘高门，实为良民。夫人，当时小生天生而成，岂为吞动你的贤才而来？哦，不，你太小量我张公。张先生，高抬。张先生不必如此。哦，张先生，你我几位之亲，随其先生一日西厢，一别前途报德。红娘，哎，张先生在了，快送张先生书房安息去吧，明日便有话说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少喝一杯不是好吗？哎呀，红娘子呀，你也无度，我喝什么酒嘞？小生之间小姐之后，非情忘财，谁搞不得别人恩强瞒不过你呀？先生那封书信本不知道，这是你家夫人堂堂一品太君，金口牛言轻许婚姻。红娘子呀，这不仅令我二人听见，两郎说罢声说，上有天下有地，我天菩萨都听见的呀。如今你家夫人忽然变卦，这叫小生心情极穷，更无别路。我只有在你红娘子跟前行过实现了吧。先生莫慌，夫人有言在先，事情反悔了。我说先生听了生气，就是红娘听了也是为先生不平。红娘子，你就有不平之意，何以教我啊？实对你说，今日之事都是夫人做事，小姐未必一般心思。也罢，待红娘相顾法儿，是你小姐一同行诉。杀到红娘子如此，小生生死不啊！张先生。趁醉伤心胜春酒，两小托衣视听经。事情正与张生约定，他在西厢月下丹经，我与小姐们到花园烧香。怎么我进到花园，他还没有来呀？等我唤他一声，啊，小姐快来！嘿。小姐，你看今日月色多好啊！幼儿啊，幼儿，你又出来做什么？望晴空冰冷杂用。相见风沙
我哪有什么心情操心嘞？既然来了，就如轮的说一次吧。从今只许我心头空想。从今只许他梦里相逢。从今他是个英里情郎。从今我成了花中的虫。你怎么样了？红娘可是没什么，小姐姐来了，烧香吧。带我带起进来。莫非是他？啊，红娘，你听，这是什么香啊？哎呀，红娘听不出来。啊，小姐，你是谁呀？我不是不要的宝鸡玲珑，我不是群土的官北叮咚，我不是风吹天马引惊动，我不是那卖皇宫的夜明钟。也不是。啊，小姐，这声音好像是在那边呢。你再仔细的听啊。我在里见身体，身在江东，墙外来细想的人儿李思彤。小姐，你在这里吵香，我去看看老夫人，她睡了没有？他不做铁骑刀枪把仗生用，他不要给生我离空，他不称高啊把风雨弄，他恰是儿女地狱在小场中。他死亦穷，还必穷，独自为搅乱之风谁自用？他丘比中一通，真名是把老飞过西东。
正是定是小姐，待我再试探一瞧。唉，昔日司马相是正旦一瞧，明月凤九啊！小生奇观似曾相识，这是小姐你哟。哦，这王君又是何比得上你呀？啊！我今便将此却打来。好将我死后俱亡，无奈家人我不在东江，张青带女儿，一诉终章，不得与哟。论王，弹得好，是弹得好啊！妻子爱起一起，叫人听了不觉泪下。唉，夫人望而为你万责罢了，这是小姐你呀，你却不该说谎哦。哎呀，张生啊，张生，这是你错冤了我啊！小姐，什么乱梦，什么神通，什么高堂，什么梦中，被老夫人知道，哪完得了？哈！女子小女子，真吓了我一跳。小姐不用害怕，红娘是与你做啥的啊？完毕。啊，红娘，时日久了，回房去吧。啊，小姐，张生要醉了，你知道吗？都醉。啊，红娘，这是真的吗？是人是真的了。啊，红娘，你快去对他说，叫他再仔细听。小姐不用说急，红娘即刻就去。回房去吧。哦。小姐呀，小姐，你多留一颗不好吗？哎呀，红娘姐呀，你今日便与小生为娃不好吗？张先生，哎呀，红娘
言来听听，讲了些什么啊？哎呀，张先生，一曲相思叹了，他只因杀气心颠倒，趁着风景月朗一生死，特使红娘来相告。小姐要红娘子相告些什么？小先生，再请先生十几天。小姐她既有接连之心啊！红娘子呀，我这里有个金条儿，管问红娘子给予小姐。啊，这我会不过。要是小姐她一下子变了脸色，红娘，这是谁的言语？谁叫你去哪来的？你这个小女子尽管这样无义。是什么要吃掉儿？告诉老夫人，她不要把我当个本事。小姐她绝不会是此，这是红娘子，你不肯与小生带去吗？也罢，待明日多做些财物，酬谢红娘子。我是拖着你的财物才来的嘛！现在家卖弄家事，真是把我红娘多伤心。我才是女儿家有志气，难道是拖着你财物才到此？呀，红娘子呀，小生说错话了，说错话了。你啥子可怜我这个傻小子，舍不得我还替你想法子。好，就依红娘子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，你是可怜可怜我这个傻小子吧。这边才是。张先生，这上面写些什么呀？红娘子哟，心心句句怀温馨，后先无言把句子，提人一佛同心字，再现鸳鸯成双子。红娘子呀，我这个金条儿非同小可，我的红娘子呀，你要替我小心才呀。来吧，论教发落这张子，免得你还相思。多谢红娘子，多谢红娘子，多谢红娘子呀！张生将这件天儿再三交托给我，只是叫我怎样去教育小姐你？啊，小姐，什么事了？你还在床上做什么呀？小姐，你还不甚熟悉呀？夜来不曾好在，身子困倦难得苏醒。你用过点心没有？尚未。是小姐熟悉，带红娘到私下拿点心去。红娘，老夫人在做什么？老夫人在教婚郎读书呢。红娘，这半
天不见你的影儿，你到哪里去嘞？我啊，我到西厢去嘞。啊，红娘，小姐休息吧，等红娘到四小娘点心去。我哪有什么心情苏醒哟？一听见丢弃了女儿的心事，小茶碗生死卷，自分永难得抬身一声长叹息，情分连谁还情丝？帘中正闻常言之，墙原来已岁短，长子。平时红娘她常在此，叫声她伤尽心思。这事情儿定是他叫红娘拿来的。哎呀，张生啊，张生，你也太大意了！张生如今几次事件，叫人看了不胜观开。我要负他一心，有恐被人知晓；啥不负他，哎呀，又叫人隔三不下。相思恨转天，满把妖精梦。若是一梦成，芳心儿一同。此情不可为，须臾何须负？莫非与我命牵连花影中，牵连花
诉老夫人去，不当下你的下本。谁来？小姐，小姐叫我去看他，他才叫我带来的。小姐不叫我去看他，我不向他讨来吗？这是红娘也不识事，知道他里面写些什么样。好，小姐不用闹，带红娘到老夫人跟前出水去。红娘，你到老夫人跟前出水哪一个啊？出水上身啊！哎呀，罢了，我是对着你还的呀。哼，被老夫人知道了，怕不要当下我的下本事。老夫人怪你是有我替你说话，不妨事的。哟，小姐以为儿告诉老夫人当下我的下本事，以为儿倒要替我说话了。红娘，你近来说话越发不知轻重了。我都是叫小姐弄糊涂了。红娘，过去的事啊，就不必再去提他了。红娘，我还不曾问你，今朝你到西厢去，那张生他到底怎么样了？我不是，你快说呀！不是，哎呀，好姐姐，你快说呀！小姐，那张生睡得真难过，不是啥吧？怕动他，他果真变成这个样儿，也该亲口太医与他看看真儿啊！你当他生什么病嘞？他是谁可把家计盘，因此才逼亲女帮惨，啥要想性命的安全，是非小姐只可去难。红娘，他这种胡言乱语，你下次休再向我来提。幸亏你的再问，是叫别人听见，成什么话呢？小姐，你叫我去看他，我叫你去看他，这是兄妹之情，有别意呀。哎呀，小姐，张生他愿意和小姐做兄妹吗？要不是老夫人许了又拉，人家管这样讲，管这样想嘛。谁是我家亏负了他，他也不该是此。哎，罢了，待我三个见天儿去慰谢了他，也就是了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这是些什么嘞？这样不要害了他嘛。红娘，你不知道，我是不小心慰谢了他，以后还不知道要闹出什么事来呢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这是何苦啊？红娘，你去对他说，小姐叫你去看他，这是兄妹之情，叫他再也不要胡思乱想，以后在外定要告诉老夫人知道。红娘就是连你我也脱不了关系。拿去，我不拿去，快拿去！我不去。你这小妮子好没有分晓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哎呀，小姐啊，小姐，你这个心儿往哪里使啊？不是你今日里审问到底。
去吧。张先生，开门。红娘姐，红娘姐呀，事情怎么样了？哎，不要杀了，不及时了，不及时了。小姐恼了。小姐她怎么会恼你？一定是你红娘姐不肯用心哦。是我不肯用心。哎呀，张先生，天在对上你，你那个线条写得好哦，好。只愿你心生明鉴，真是我红娘为满。少不愧小姐素相面，今朝先就办了案。从今儿相为少见面难，劝先生早行过，既然深山。哎呀，红娘姐，哎呀，张先生，再也不必守住你的吩咐了。啊，怕小姐唤我要回去了。红娘姐，红娘姐，你不能走啊！你要是走了，我有谁替小生出主意呢？哎呀，张先生，我管不了你们的事。红娘姐，你不能走啊！红娘姐，你不能走啊！哎呀，红娘姐，你不能走，红娘姐呀！哎呀，张先生，为了你那个线条，小姐是差那公子耽误了，你晚来算我。为了你恩情来我，心事儿已有猜测。哎呀，红娘姐呀，你一定要替我想个法儿才是啊！小生失了性命，现在红娘姐身上了。哎呀，红娘姐呀，你要取我的命啊！哎呀，张先生，经过其他的娃儿都生难，好叫我做也做人难。哎，我只问他刚才些什么？小姐有违心在此，喏，你自己拿去看吧。哎呀，红娘姐呀，故事唏嘘，故事唏嘘啊！唏嘘。红娘姐呀，小姐她有事到来，你何不早说？小生立该领进，绝对不是请小姐失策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红娘姐呀，小姐恼我都是假的，假的？你可知这书中之意？这书中之意哦，这书中之意怎么样？书中要我今夜到花园相会，我才不信。信不信由你呀？张先生，这上面写些什么呀？这上面乃无言是诗句，但若细想下，人风无百开。各将花影动，你是女人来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不要念了，快解语我听吧。好，待我解语你听。但若细想下，就是小姐要我约上便去。要是今夜没原谅你，呀呀呀！红娘姐呀，此乃私
此乃私意哟。宁奉5本开，小姐在开门等我。开门，大将花影动，小姐要我跳过向去。跳下。哎，你是肉身来，就是小生我来了哦。张先生，真故是这样解？不是这样解，那红娘姐啊，你是该怎样解？哎呀，张先生，真故是这样解吗？小生乃是采私密的术家，这4句诗枉为解错了嘛啊！好一个小心，连我红娘都瞒过了。几人见双宿的瞒过语言，好小姐心眼儿怎样刁钻？看起是进了这西门红。哎呀，红娘姐呀，红娘姐呀，小生乃是读书之人，怎么能挑响呢？挑东乡与红娘两不相关，挑也与你，不挑也与你，你们的事我都不管。哎，红娘姐，红娘姐，红娘姐！小姐呀，小姐，我看你今夜似乎瞒得过我红娘啊！哈。今晚之事，好不叫人高兴，好不叫人高兴哦。这是小姐叫我去挑响。小姐叫我挑响，我是非挑不可，我是非挑不可，非挑。